欢迎来到桃梨木乃伊。请选择人物。请选择地点。已为您传送。你需要找到三盘烤鸡，变成女巫才能打败木乃伊。恭喜你找到第一盘烤鸡。开始躲藏。请注意，木乃伊来了。木乃伊没找到你，开始寻找第二盘烤鸡。恭喜你找到第二盘烤鸡。开始躲藏。木乃伊没找到你，开始寻找最后一盘烤鸡。恭喜你找到最后一盘烤鸡。开始变身。请找到木乃伊并打败他。恭喜你胜利了。30赞5评论630粉丝解锁桃梨神经病。